Hello， 大家，我们来布里斯托啦。布里斯托位在英国的西南部，距离伦敦大概2个多小时的车程。先说心得，我觉得这城市没有太特别的点，但它的步调很慢很悠哉，适合那种放空养老行程。这影片呢，记录了我们的住宿、热气球节、牛排、Bristol 大桥跟彩虹屋。准备好就一起出发喽！这个树后面就是刚刚的机场，然后你要翻山越岭到这边才能搭巴士。我们要去热气球。对，这是传说中英国的鹿野高台。好，来快速科普一下，布里斯托的热气球嘉年华是全欧洲最大的热气球节，不用门票，每年都会吸引世界各地的游客来参加。这里的票价比 Glasgow 还便宜，1.08磅到市中心。我们这是来 Bristol 住亲子房，它很大，可是呢，进来就是一股超级臭的味道。可是其实它的厕所也是蛮干净的。这间叫做 Mercure Bristol Holding House。我觉得这床感觉不好躺，欸，超软的。试躺员。这个软度一定明天起来就腰酸背痛吧，欸这个？这不行啊！这床而且会滑动，欸，是怎样？这样一个晚上是188磅。嗯，耶！今天要去热气球，我这里都塞爆，我们就被丢包在路边，超多人的，跟人群走就对了。有一种跨年的既视感。今天 Bristol 是36度，这个人要死了。今年是8月11号到14号，早上6点跟下午6点都会有一场热气球升空。只有在第一天跟最后一天晚上9点会有烟火，所以我们今天第一天刚好捡到烟火。还没走完。它原本应该是有这种市中心的 shuttle 直接到会场中心，但是呢，今天开幕第一天。对，官方说人太多了，他竟然就把 shuttle 给取消了。人太多跟 shuttle 取消，到底跟你们讲，英国人的脑子是真的有问题。终于进到草皮区，但好像还没结束，连热气球的影子都还没看到。走到一半开始有小市集了，是一个小型的游乐园。看到了，是小熊。他在这里到9点，真的是要确定哎。这脚已经开始晒伤了，这里的人是真的很爱晒太阳，嗯，他们怎么有办法？是有一个会皮肤癌的等级吧，我觉得这紫外线太可怕了。那样呢？我们家海莉真的很优秀哎，欸，走到车间去了，哦，成功把任务带回来了。我们这群老人组感到非常欣慰。我不想吃，我想要再去逛。好好好，加油！我们现在没有人知道发生什么事。一抬头看，所有热气球都倒了，不知道还会不会在升空。那现在天气也很好，也没有风啊。人山人海，而且太阳终于下山，就是整个好一点。我刚刚就像老人一样坐在这里野餐。现在快要9点了，即将要放烟火，然后所有人都冒出来。BBC Radio Bristol。今天晚上9点才有一种将要开始的感觉，这时候想办法，啊，被抓走了。Bristol's famous Balloon Fiesta. We're at the Bristol Balloon Fiesta as the curtain goes up on this extraordinary... It's become the most spectacular in the West Country calendar. I'm so grateful to you.
个人牛排，就是可以 share 的那种牛排，刚刚有介绍过。我们决定是点战斧。四个人的话，他推荐是点一公斤，就是觉得还蛮划算的，因为他点 share 还可以再加两个酱跟两个 size。现在都是小肉丸，里面是炖过的碎牛肉，超香的。查了一下 Briso 真的是没什么好玩的，就是有够无聊，真的是有点无聊哎、欸。我第一次彩虹屋，对，第一次发现说哦，原来格拉是一个很有趣有生气的地方，你知道吗？这里就是一个小镇。然后 Haley 昨天去一个他们的 shopping， 号称是 shopping 街，你不是说也超无聊 ？Shopping Street 超人的，而且那个店也超少，这样怎么能够叫做 shopping？很怒，这不可以 shopping。反正我们待会可能就去看一下他那个吊桥，还有彩虹屋。在英国最喜欢吃的食物就是香菇。最喜欢喝的饮料，没有，就是荷兰之后才开始喜欢喝的。看它颜色超漂亮，超美的，嗯，好好吃哦。它是软到，就是你吃进去，它几乎就会化开，也不会是说很肥或者什么。哦，见到上帝的人。然后我们其中一个寿司是点那个 whiskey teriyaki。很像，不是有一种牛排是上面会撒酒精，然后在点火的时候会有那个香味起来，那个酱就是这个味道。好，这就是 Bristol 最经典的桥。对，我们谢谢来自 Bristol 的 Bristol 桥。看，超热的！我良心告诉你各位啊 ，Tammy 亲自来 Bristol 带你们来了，你们就不要再来了。壮观很宏伟啦，看，我觉得这看起来像锁水溪，因为呢，锁水溪会干，你都注意看好不？好，这是这家拍照点，来，谁要先拍照？一二三耶，下面一位，一二三耶，下面一位，耶，结束，回家。太热了，我们决定要去那个榕树下等唯一的勇者黑莉，因为只有他想要走完这个桥，看这阳光，这是八月正午的阳光。105度的你突然发现在这个角度可以拍到桥的全景，不就啦，这样拍起来的画面比在那个画面还好一点。我们来到 Bristol， 让我们来看看上班时间的 Bristol 长什么样子。请问你印象中的 Bristol 是什么样子的呢？我在 Bristol 待了3个小时左右，我觉得这里非常的有特色。那你要不要谈一下 Bristol 的经济？比如说我们请郭台铭去做到。你有看那个新剧？我跟你说，我们就是要选郭台铭，因为郭台铭呢，他读经济系的，他懂经济，他懂得怎么让人发大财。郭台铭来做比较适当，因为他是学经济的，一定要投他，为什么？把这个整个台湾的经济，这个郭台铭他懂得经济，他怎么样？他懂得，这是他懂的是，就是那些经济要循环。足经济的人就会搞经济。好吧，路边一棵榕树下，榕树下，是我昨天海丽是不是念你的地方？锵锵锵！啊，哦，这个景很棒哦，你在桥前面打滚。好，谢谢。好晕。跟你怎么一半就不行啊？我们来到 Bristol 的名场面了，彩虹屋，真的。发现这个景是最好的，因为刚刚好难抓、哦。等拍彩虹。这就是基隆镇避孕港的既视感。耶、yeah! ！一二三。
走一百八。待会就是直接到机场，因为下午6:30的飞机，大概4:30要到，就要去葡萄牙了，赞赞。这里的路就是这么的狭窄，狭路相逢。没有冷气，这么多人，然后没有冷气。我大英帝国跟你说再见，噔噔噔噔噔。我真的没办法想象，在这种天气，多数的店家跟人都没有冷气的概念。昂队友 ，Super Idol 的笑容都没你的甜。